盘点迷你世界最恐怖的三个女生，快看看你们拥有了哪个。特别是第一名，所有人都害怕得到她。第三恐怖女生是妮妮。伙伴们，如果你们仔细看，妮妮的胳膊竟然是和身体分离的，我们可以看到她后面的头发，并且啊，在我们买皮肤的页面，我们把妮妮放大，大家可以很清楚地看到她的脖子和身体也是分离的。所以啊，妮妮并不是一个人类，人类不可能让身体和人分离的，而妮妮的胳膊和脖子都是分离的呀。所以妮妮是第三恐怖女生皮肤。第二恐怖女生是对了，第二名花小楼。花小楼虽然很好看，可是我们每一次打开她，你们看这一次她面带微笑，可是啊，有时候我们打开她，她却是满脸不高兴，没有人知道是怎么回事，老官方好像也不知道。所以花小楼也成了迷你世界最恐怖皮肤第二名，因为她的表情会变化，有时候开心，有时候难过，没人知道是什么原因。迷你世界恐怖女生第一名是白雪公主索菲亚。索菲亚真的还是索菲亚吗？众所周知，她吃的是一个毒苹果，并且从图片上我们来看的话，她确实中毒了。可是中毒过后的她很开心，这也太恐怖了吧！吃了毒苹果的索菲亚竟然很开心，并且一点事也没有。这时候的索菲亚已经不是索菲亚了，